嗯，猜猜，猜猜，我们刚冰了一杯奶啊，但是太烫了，要放一下。我们逗它一下，他们现在都饿了，看嘤嘤怪，都在嘤嘤叫，想吃奶。哎呀呀呀！有人在啃我的手啊！你看，一只只在抗议啊！哎，你第一次喝奶吗？你干嘛？他嘴上有那个奶的味道，然后小刘就去啃它了。好了，你先喝2口。好，我们把另外3只放回去，让他妈带着。给你们看一下睡着的彩彩。